哎，你怎么把这个菜就直接放这儿了？那天气热了会有小飞虫的。哎，不是放不了多久，哎，几个小时就吃了。那也不行啊。那我放冰箱吧。这样也不行啊，会串味儿的，而且那个冰箱温度低，还会产生细菌的。你像这种入口的东西，这该注意还是得注意的呀。咱们家又有老人又有小孩的。那这放哪儿？哎呀，我买的这个保鲜罩，你用这个吧。这个哈，它这个是食品级的，是 P1 材质的，都是能达到这个的。而且他们家现在有活动哈，就可划算了，19.9块一包，第二包只要9.9块。就反正这种东西嘛，也是家里的消耗品，那买的多它就更划算。这一包是150只，2包是300只，够用很久了。哎，这个好啊，这个方便很多啊，是吧？你像这种入口的东西啊，还是得多注意的。哎，媳妇儿，那这大点的盆子这能用吗？可以呀，这个是他们家新升级的，它这个尺寸也够大。你看啊，它这个拉直以后啊，都是有40厘米的，不管是小碗呀、盘子呀都能带的。你看啊，它这个膜啊是这种高清高透的，就这里面啊是添加了一个离子抗菌的，你就接触食品啊就有这种也放心嘛。来，我随便套一个给你看一下啊。来，你看它的韧性怎么样？哎，可以，以后就用它了。主要这个啊还是带高温的，这个啊你就是放微波炉哈，放蒸锅都是可以的。哎，这也可以当个浴帽戴啊，这炒菜的时候就不怕油烟了，是吧？价格这么划算哈，像这种消耗品啊，我就囤了好多回来。